写信告诉我今天还是什么颜色，夜夜陪着你的海，心情又如何？灰色是不想说，蓝色是忧郁，而漂泊的你，狂浪的心停在哪里？写信告诉我今夜你想要问什么，门里外的我是否都让你无从选择？我就这一颗心，见面都闭不了眼睛，为何你明明动了情却又不靠近？听海哭的声音，叹息着谁又被伤了心，却还不清醒。一定不是我，至少我很冷静，可是泪水就连泪水也都不相信。信给我，就当最后约定，说你在离开我的时候是真。